好，那这一首的话是飞鸿玛瑙的《玫瑰花的小滴溜》，就是已经帮你跟一个小叶子已经和好了。这个叶子的话是塑胶的，不用想太多，它就是个塑料，它就是塑料，就是主要让一个玫瑰花，然后不挑，随机出货。现在飞鸿的东西料子涨很多，所以就飞鸿的来的东西也比较少了，因为最近也是料子都涨价了嘛，都没有以前那么便宜。这是我之前进的货，就一直还没卖。这个你通常现在在拿的话，一颗都不是这个钱。你通常现在，我现在在拿这个一颗啊，加上这个叶子有滴溜的，一颗现在起码要40块左右了。那、啊、这是我之前拿的货，所以这一颗的话还是之前的价格29。之后我再拿涨价了，那我也没有办法。然后这个的话就是随机出货，随机出货，这个很可爱，很漂亮，布灵布灵小玫瑰花，天然的啦。那所以它就每个颜色当然还是会有点差别，但它这样子做真的很好看哎、欸。然后你可以自己再加个小弹簧扣，小弹簧扣啊，看你想要加什么弹簧扣，或者是你要直接串也可以。你要直接串在手链上的话呢，就建议手链上要有多几个隔珠，它比较会有一些，你串在手链上当小滴溜的时候，比较会有那个灵动感。